北京时间2月25日，第91届奥斯卡颁奖典礼在美国洛杉矶好莱坞举行。雷吉娜金凭借《假若比尔街能够讲话》荣膺最佳女配角奖，这是雷吉娜金的首次获得提名，首次获奖。她身穿白色长裙准备领奖，上台时，雷吉娜金需要整理裙摆，而饰演过美国队长的克里斯·艾文斯贴心的伸手让她扶。而在2015年人民选择奖时，美队队贝蒂·怀特也曾有过类似暖心举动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